来个先麦来。来，这就稳啦。今天做做完，做做完。谢谢你。来找八百来。过来卖不来？两百个。找。两百弄我。再帮你找，再找你。后边的你知影什么上多啊？来这边，来这边啊。来一百好了，一百了。这是水饺，好吃哦，要求好吃哦，一家香。这一包，这一包偌济啊？三百吗？两百块，一百粒。哇！这有一百粒，你看这皮，这 Q 的，你看。这皮袂甜啊，这 Q 的。再好吃，还加啦。未讲完，未讲完，啊，无讲完啊，无讲完啊。啊！要蚵仔无？要蚵仔无？蚵仔无？两百个，剩两个人客，两百块。没有蚵仔。哎，蚵仔紧来啊！剩只尔，剩只尔，剩只尔。阿姐，阿姐，阿姨，坐来。东兴市场没有了啦，东兴市场没有了啦。来，葱糕饼来，两包两包。东兴市场没有了啦。没有了。来，抓饼来下，两百。哎，两包两包。不行，我讲葱糕饼来，两包两包来。哎，我两包落来，两包块。麦当贵，葱抓饼火腿没有了。两百块先卖。剩几只只？有剩葱，剩葱抓饼而已。两百块。火腿。今麦搞好。热狗吧？你是问热狗吗？是问热狗吗？一个葱抓饼一袋五十块，无人爱。今天加几点？不知道。啊。我知啊。黑两包。黑粉几包啊？一包落啊。这样子包要创啥？不吃。吃完先买。一包。哎，真的。一包。一百块，一百块，好卖。哎，今天卖十五，一箱十包，卖五十个人。嘿咩？现在丢到五十个。一百块。现在丢到五十个。一百块来，今天一百块，一百块，一百无。建中，你要葱抓饼跟火腿，火腿好像没有火腿，只有热狗，没有火腿，也没有腊肉，有咸猪肉。一缸阿姨两个人，为什么卖火腿？为什么卖火腿？好，抓饼一包不留，他现在不留一包，直接来拿就好了。他现在后面，贵有那么吃无？我买进来五百块，你有哪？他现在，建中，你直接过来拿，直接过来，赶快。贵耶！五百块贵有没有人要？来边来。现在他后面不留了，直接过来了。还贵一个什么钱来？五百块来。他现在要拼货，不留货了。现在要拼货，现在要拼货，不留货了。贵一个什么钱来？五百块。还剩两片奶，两百五了，一二五。